目前台湾血库库存量相当不足，由南投福伦社主办，邀请多家企业协办，与南投捐血室举办连续五天的捐血活动。南投福伦社社长苏友雅表示，感谢捐血人的爱心奉献，并呼吁更多人加入捐血行列，让善的循环持续扩散。我们国际福伦南投福伦社呢，其实今年度的2021-22的 slogan 呢，就是以服务改善人生。那我们这一次呢，也邀请了很多的协办单位，来跟我们一起响应这个活动。所以我们的礼品也非常的丰富，包括捐500cc 两袋的话呢，就是会送两大串的卫生纸，还有精品茶包，以及还有细胶的环保餐盒，还有马克杯等等的一些礼品。那也蛮吸引人的，所以这次的捐血量目前来说呢，光是第一天就突破了单日50袋的一个捐血量，这也是我们相当意外的哈。所以其实呢，鼓励大家呢卷起袖子呢来帮助其他人，其实也是在帮助自己。所以鼓励大家呢把握时间呢，多多到南投捐血室来进行捐血。这次活动中准备了知名品牌卫生纸一大串、精品高山茶包等多项礼品，捐500cc 还可同时获得两大串的卫生纸。这堆积如山的捐血奖励品，就是希望可以透过企业的礼品赞助，鼓励民众捐血，帮助更多人。那捐500cc 的原因是因为我知道在手术的过程中，血液加不要更换，排斥性会比较少，所以后来我们教育界的校长圈都大家捐都是捐500cc。那捐500cc 的，让每一个人都能够在不认识的人，因为我们的血液能够救他宝贵的性命。之前是因为就是都捐500cc，然后到后来就是发现有，然后捐血室这里有那个血小板分离术的工具，那就问他说能不能有这个资格来捐这样，然后想要帮助更多的人这样子，对。县议员余秀英表示，台湾血库的库存量明显不足，感谢南投福伦社等各协办单位的用心举办这次的活动，也希望民众多多捐血，为社会带来温暖。这次感谢我们南投福伦社和各协办单位的用心，在南投关会社举办到连续五天的关系活动，活动当中有关系的民众，我们也有来赠送到小礼品，尤其是目前台湾血库库存相当的不足，也希望讲借着即届活动办理，鼓励着咱一挂民众吼，同齐来关怀，来甲大家帮忙吼，为社会带来一挂更加济温暖甲希望。目前 O 型和 A 型的库存量只有4天的量，比起平均7天的安全库存明显不足，因此南投福伦社表示，希望借活动的办理，民众能够重视，挽起袖子来捐血，帮助他人。记者熊俊南投采访报道。